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台湾新眼界》，我是面詹伟民。那对于台语文有兴趣的观众朋友，定就知影一个网站，或者是爱台语，亲像华语讲妙蛙种子，这到底台语是安怎翻哦？透过这个亲民网络平台，会当来查到伊，或者是讲来讨论哦，这个台语的这个外来词和新词，对着台语的现代化是真正有真大的这个网站。安尼你更加爱认捌这个网站的创办人。家人推出新运动，语言自得爱台语，伊是新台语运动的发起人林嘉怡，今日台湾新眼界文化新台湾，要了解伊的故事。现在为了教台语的网站，不只是教育部推出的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也阁有侪侪民间设立的网站，拢是要提供民众有一个会当查台语的网络。其中林嘉怡若参与当初教育部闽南语词典的编写，后来嘛透过 GDV 创立爱台语的网站。林嘉怡讲，当初开始接触到台语，是因为参加歌戏社。头仔开始，其实我伫大学的时阵，我就参加歌戏社，因为学歌戏对写剧本有兴趣，因为想要学写剧本，头一摆接触咱的这个15音，就是咱古早研究台语的人的一个迄个算是讲文字啦这是民间的路线。另外一方面，迄当时阮中文系大家上惊就是声韵学嘛。我声韵学的老师杨秀芳教授，伊本来就是台湾研究台语的一个真出名的学者。伊迄当时拄好来开一个台湾闽南语凯伦的课，我去上伊的课了这是学术这方面，就是讲有受过学术的训练，嘛有拄好有机会去经验到民间在研究台语的这条路线。毕业了后，因为头路的关系，慢慢甲台语有搁较侪接触甲熟悉。不过一开始，林嘉怡感觉这只是一份学问甲工课，会有转变成为尊重这个想法。有一摆我看因咧开讲、开会的时阵，看因咧讨论代志，因拢用台语咧讲。迄当时我台语无才调讲甲像即马安尼哦，因为阮这个会其实古早拢无啥咧讲台语嘛。我就想讲，既然老师咧用台语咧讨论咧开会，我是毋是嘛应该爱用台语甲因讲话？迄阵我无任何运动的概念，无迄个戒日嘛是热情拢无，我只是感觉对人的一种尊重。既然老师拢用台语讨论代志，安尼我是毋是嘛应该爱甲因用台语讲话？林嘉怡开始逼家己爱用台语甲学者、老师讨论代志，同时林嘉怡的台语也真无练长，见讲见唔对，用6年的时间才将口语的能力吹回来。现在伊唔有法度讲台语，嘛积极参与各种课程活动。你台语完全袂晓，这篇你看有无？绝对看有，对不？好，第一个就是说你台语使用了较少。真侪物件，你可能常常你唔知影安怎用台语去表达。这就是我拄则讲的，我们台语跟客语在考阅读测验的时候，一个很大的难题。你要安怎知影你考到的是伊看台语文的能力，还是伊读华语的能力？对未啥会晓讲台语，到现在唔拿找转来讲台语的能力，而且投入台语运动的推测，未来嘛希望有搁较侪时间会当专心付出，让台语会当继续流传。今日非常荣幸哦，会当邀请到Liz来到咱节目现场。你好，主持人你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林嘉怡。是哦，Liz老师，咱要甲你请教，就是讲这个妙蛙种子到底要安怎翻？其实咱网站头顶足侪种讲法的是。亲像讲有这个蒜头水鸡啦对，因为伊迄个外形哪像一粒蒜头嘛。因为迄个青蛙就是水鸡嘛。是。自这个爱台语这个网站开始安尼推出过来。这个一路的这个艰苦，咱等下好好来讨论。不过，这先要来甲你请教，就是讲这个台语对你来讲，其实咱头头看到是扣回来，安怎讲扣回来？因为其实像我这个会的人
咱细汉的时阵，当然甲阿公阿嬷住，迄当时啊也有咧使用台语。毋过像讲若是到即个国中啊、高中啊，甚至讲大学吼，豆豆啊，你都无迄个环境会当讲台语啊。若是环境，你是甚至讲伫咧厝内吼，老爸老母嘛袂含阮讲台语嘛，所以就豆豆啊，迄个台语的能力，你就完全无去啊，嘿，根本就无可能有机会讲，啊嘛真正就是袂晓讲，所以毋过其实咱细汉的时阵会晓啊，住伫咧空啊寮，空啊寮，是，我是空啊寮人。啊，细汉的时阵会晓，你大汉的时阵，你甲即个物件，你搁学的时阵，我感觉迄就是甲即个能力捡回来。迄甲你学一个新的语言吼，像讲英语，迄是无共款的。无共款吼，但是这捡回来真正有意义啦吼。啊，甲即个歌戏嘛，真正有这个关系啦吼。安怎讲咧？因为我伫咧大学的时阵吼，就因为迄阵啊读台中文系啦，啊高中迄当时啊，我也是联考嘛，考了以后就。一个休热的时间吼，都唔知影要创啥。迄当时啊，就现迄个有真侪这个营队啊，因为我就一直对这个台湾文化相关的物件较有兴趣。迄当时啊，就看到一个营队叫做歌戏营，迄就感觉趣味啊，细汉嘛，对阿嬷咧看歌戏嘛，所以我就去参加。参加了就感觉哇，原来咱台湾有即款遮尔啊赞的艺术。我过去拢无了解，拢敢若知影电视尔，也毋知影讲哦，原来歌戏有遮尔济真济学问就对啊。所以我后来开学了后，我就社团的迄个展览，我就去找台歌戏社，就讲我要参加。是，内底有讲到这个15音啦吼。哦，这是因为歌戏学了吼，因为我就爱写物件嘛。你学了，你就会想要写剧本。是。迄当时啊，我的一位这个算是我原来真重要的老师，刘南峰老师，伊就开一个歌戏的编剧班，吼，我就去参加。其中咧，咱一位先辈吼，赵文浩赵先生，伊就有教阮上一个课，就是教阮安怎使用这个15音的这个文字。是。啊，这是阮较早咧写剧本的时阵，因为你迄个歌啊，你爱倒句。到句你什么字甲什么字有押韵，有当时啊，咱用土想的可能想袂出来。这个时阵咱就要去选册，选什么册咧？迄阵啊都无网络啊，嘛无后来遮尔好用的书店啊。迄当时啊，阮都是选这个15音。啊，因为安尼才了解讲哦，原来咱过去就是讲台湾的民间吼，有这个15音的这个传统。有这个15音的传统。啊，尾啊，甲咱编这个书店嘛真有关系啦吼。其实真有关系吼，当然就是讲我较好运啦，因为迄当时啊，我读这个中文系的时阵，阮中文系台中文系有一位教授哦，嘛是我另外一位重要的老师，就是杨秀芳杨教授，伊是教阮的声韵学。啊，读中文系的人拢足惊声韵学的，毋过伊伫咧声韵学这个课上了以后，伊佫开一个课，就是台语的概论，吼，我就去上伊的课。啊，上这个课了，就受这个算是讲学术的训练就对啊，伊就是用较语言学吼，啊，较这个声韵学的这款方式吼，来甲阮上课，来甲阮教，就变做讲学术的这个方法我有学到，吼啊，这个民间的这款吼，咱伫咧使用的文字，我嘛有接触到。啊，迄当时啊，拢无感觉讲哦，这是对我未来有帮助。迄阵啊无感觉，迄阵啊只是单纯感觉趣味尔。是，所以即阵回头甲看吼，迄个老师咧教的吼，即阵拢有帮助，就有用到。对，所以这两位老师对我来讲拢足重要的。是，头咱讲到台语真正是用捡回来，因为这个自这个国中也是高中啦吼，这个两个时段内底，会咱看到你较早讲你是这个文青啦吼，迄当阵。踏入去这个中文系，嘛是要写作，还是讲要读文章啦吼，侪拢是因为安尼设想。迄当阵因为华语为主啦，头拄仔讲到这个处理这个环境嘛是真重要。爸爸妈妈会依照这个华语来甲你对谈啦，吼，安怎讲咧？就是讲像讲足趣味哦。我当开始有意识要讲台语的时阵吼，我就想讲，你自然你就一定爱甲爸母讲台语嘛。毋过讲的，阮阿母就甲我讲，我感觉我台语讲啊比你较歹呢。啊，阮阿爸佫较趣味，定定拢是我甲伊讲台语哦，啊，伊会喊我讲华语。哦，有这种现象。对，啊，后来我就甲伊讲，我即摆已经咧做台语啊，吼，你毋免想遐济，你就喊我讲台语就对啊。爱甲伊讲一个，因才会开始佫甲我讲台语。所以其实伫教台语捡回来这个过程，你会拄到真济困难，嘿，上头啊开始是安怎会
想讲要甲台语扣转来，主要就是我就是讲，这个毕业了后吼，我有一段时间，对我来讲一个真重要的工课，就是去教育部编这个台湾闽南语常用词的词典。是。啊，迄当时啊，拢是含这个词典的委员做伙开会啊、讨论啊。哦，这个学者拢是台湾真正一等的学者吼。啊，这个学者拢。那是这个学问好，而且因伫咧开会讨论的时阵吼，大家拢是用台语咧讨论这个学问。啊，头仔开始，阮拢是因讲因的台语嘛，阮讲阮的华语嘛。后来有一届吼，豆豆啊，就是讲阮哪做哪有兴趣了，而且我嘛真正对这个老师感觉足尊敬，我就感觉讲，因用台语来讨论，是安怎我用华语来甲因应？我感觉安尼怪怪，我是毋是应该爱甲因共款？吼，咱做伙用台语讨论。所以其实头仔开始，我迄阵啊完全无任何运动的意识，我单纯是因为对这个老师的尊敬、甲羡慕，吼，就感觉讲我应该要来甲因讲共款的语言。我就开始就是开始就是开会的时阵吼，都还没用台语。不过头仔开始真正足痛苦的。即马吼想要开始学台语的少年人，想要开始讲台语的少年人吼，嘛我那有影，你唔免惊艰苦。我跟你讲，拄啊开始吼，三讲四唔对，迄种足正常的。有影。就算讲我即马台语讲甲安尼，个主持节目啥款，不过我嘛是有迄段过去。迄当时啊，就是真，我嘛真欢喜，就是这个老师因拢会。甲我教，吼，其中我感觉印象上深的都是安维仁安教授。我若一个字讲唔对，伊一定甲我纠正。嘿，都是因为安尼，我才豆豆啊吼，有这个口语的能力会当练出来。所以迄当阵会感觉这个压力真大吗？有够大的，因为阮咧讨论书店的这个，比如讲用字还是音图，伊其实有声韵学，有这个语言学，吼，有民间的文献的研究，其实拢是真学术性的讨论。本身就已经有困难度啊，吼！即马你搁要用台语来讲，吼，迄压力真正有够大，而且因为遮的学者拢是有名、搁足优秀的学者，迄当然压力有够大。但是咱安尼豆豆看来吼，有迄个压力，才有即阵咱看到这个成绩啦吼。咱其实搁有做到这个台湾母语联盟的这个秘书长啦吼，这就是要来推动咱国家语言发展法的这部分吼。尤其咱台语台要成立，嘛是要有这个语言法的这个基础啦吼。所以你去当中嘛帮咱着真济啦吼。这嘛算是讲一段经验啦，就是讲迄当时啊，因为我伫咧教育部食头路一段时间了吼，我本身就是想讲要继续读册。感觉教育部迄边的工课嘛，已经到一个坎站，我就离开教育部，专心准备我的资格考。这个时阵呢，就是何信涵何教授吼，就招我去这个台湾母语联盟斗做工课。嘛，我去参与一寡先辈吼，这个重要的先辈吼，因的这个讨论吼。迄阵啊，信涵就甲我讲，无你来做秘书长啦。我讲卖啦，我感觉我都无啥物做运动的概念吼，我只是讲对台语有兴趣尔。我就头仔开始真正感觉淡，无啥想要做。其实后来有一个最重要的这个原因吼，就是有一届我要去的，阮伫咧台中教育大学伫咧讨论。迄当时啊，就是那母语联盟的人哦，吼，就是有几来个，就是这个台语界吼，真重要的、真要紧的先辈，大家伫咧，大家都讨论讲咱即马吼台语界，就是咱到底会当做啥物款的代志？咱是毋是应该吼爱对政策这方面吼来落手？莫讲吼，遮做一个，遐做一个吼，那像放烟火安尼放落都无去啊。有啥物款的工课是会当？真正吼，由这个政策来落手吼，互伊影响较大咧。因为我本身伫咧政府部门，就是食头路过，所以我对政府内底，你像讲政策是安怎行的啦，吼，公文啦，吼，遮个制度等等，可能我较了解一丝啦。所以大家就感觉讲，我的意见吼，那像会当参考得到啊。吼，伫咧迄届讨论了，有一位重要的人，吼，都是周清玉、周馆长、周委员。伊就像一个妈祖婆安尼吼，甲我这个肩胛头安尼搭一个讲，嘉义啊，你来做秘书长啦。吼，我本来信涵进前甲我讲几来届我拢不爱，毋过这位你较早伫咧历史课本吼，像你读台湾史的时阵，你一定会读到这个重要的人物嘛。这个
等于讲是课本内底的人吼，安尼行出来，甲我讲来，你来做秘书长。迄当时啊，我就讲好，就甲这个打落来啊。对。不过安尼回头一路看来吼，有这个国家语言发展法，迄当阵真正有这个法，唔才有法度推测到侪咱台语的这个。当然，不过其实这真正唔是我的功劳啦，嘿，我只是就是讲，我可能较够做会议记录。我感觉我上大的贡献就是，甲大概吼，大家讨论的时阵重要的结论吼，做一个整理，还是讲阮来要来去这个甲立委吼，还是讲甲官员拜会的时阵，我较知影。因就是讲惯势看的这个文字是生做啥物款，所以我主要吼就是替大家整理这个文书。是，这观众朋友唔通看咱这个历史，这个老师安尼吼，看起来温柔啊温柔，其实要伫这个公听会的时阵，你嘛是讲话真有这个气力的吼，尤其要要求的时阵。要对咱这个台语台也好，还是讲这个台语文的这个推测也好，你拢是真有这个 power 安尼。好，多谢。嘿。对，咱看伫咧立法院这个公听会坐届啦吼，就是要争取的时阵，其实咱就是徛伫这个头线呢。无啦，其实迄当时啊，文化部咧办公听会的时阵，我主要是做这个法案的说明。是。啊，若是立法院的公听会，我会记有一届是针对台语台开的一届记者会吼，迄届我是有去发言啦。就是讲我这个活动算是中生代嘛吼，我家己都已经我是感觉有真济，迄当时啊，我主要是感觉有真济少年人，像主持人的这款少年人吼。我就望讲少年人未来有机会会当怎样咧？靠台语食清，有影。这是我感觉一件最要紧的代志。无阮吹吹台语，除了文化的意义以外，吼上重要的就是这。我希望有台语能力，不管是学术的能力，还是口语的能力，只要你是会晓台语的，你会当靠台语来趁食。是。哇，安尼台语才活落去。这嘛是咱讲的这个台语现代化吼，唔咱讲这个台文这个读写尔，真正爱家做专家这个工具啦吼。咱继续来看吼，这个爱台语网站系列吼，这个美美角角到底是啥物错？观众朋友做伙来看。2014年，林嘉怡伫民典所提案，要创立一个爱台语的网站。起初会知影，临时政府成为一张批。有一天，我接到一张批，吼，有一个人，伊讲伊的名叫做唐凤，伊讲伊较早伫咧IBM 做工课，吼，伊对阮这个书店的资料库有兴趣，想要知影安怎会当申请到阮这个资料库，因为伊要做一个平台。2013年，伫蒙点华语的部分甲台语的部分是无互相对照的。毋过教育部有一寡的资料，所以讲我就写批伫教育部。教育部的人员就是你，我写互伊，伊就回批互我。真正是足顺利的。嘛因为甲唐凤熟悉，林嘉怡开始对临时政府有兴趣。因为甲唐凤熟悉，我才知影有一个物件叫做黑客松。我才知影讲，原来有一群工程师，因伫咧用因的能力，做一寡政府无在调做的代志，我就感觉足有兴趣的。当初伫教育部编书典的时，林嘉怡发现即马流行的名词、新出现的语词，无法度收伫咧官方的书典。即马互林嘉怡开始思考，应该需要一个会当开放讨论的空间。对我影响最大的是政治现金的迄个专栏，看因讲的数字，24点钟以来有9万的人参与这件代志，我就感觉讲。哇！编书典若是有遮侪人参与，毋着足紧就编好啊。所以这是我的一个足大的灵感。我就用这个灵感，我就想讲好，安尼我敢有可能用就是讲乡民的力量。所以我就初步设计一个系统的界面，设计一个系统的想法了，我就去蒙点松提案。经过提案，互有兴趣的工程师加入，互工程师提供电脑的专业，林嘉怡提供台语的专业，互相合作付出，成功创立爱台语。因为就是有历史在教啊，然后拄好迄时阵小啊有熟悉，然后伊教，我就是去参加迄居林米的活动。我负责后端资料的处理，因为迄时阵就是负责后端，其实一直欠前端的人，拄好有BN5，然后 Johnny， 然后来到3工，拄好因做好了后就拄好会当
爱台语人拄会上线。啊，即摆看到爱台语的迄设水啊、设计，其实拢是种你做的。阮就是电脑先文音排出来，再排白话，可以因一条一个字去调。因为我有请回去互证书遐调啥物字，伫啥物会所的人较专用，因为调袂着。调袂着，唱其他名去找的话，看其他名。调袂，啥哪调袂着？比如讲，泉这个字到底是伫几岁人用的几率较多，应该会当小可画一条线。应该会使吧？啊因我不知道因安怎找，反正就是讲找袂着。网站对提案到成立资料主要的工程师，嘛有真侪人的斗相共，靠着大家热情甲付出，互爱台语这个网站成立，用一个全新的方式，互大家有讨论台语的空间。赢了，大家都会固定讲这款讲法吼。是，这毋是干那台语安尼尔，华语嘛是嘛是吼，像讲 violin 打入来华语这个语言的时阵，有人叫伊文林琴，吼，张爱玲小说内底也阁有的物件。啊，后来小提琴赢，所以咱即马大家都讲小提琴。家人推测新运动，依然主张爱台语，继续要过来请教例子啦吼，就是咱头头讲到这个爱台语，其实进前咱嘛做足侪这个电视的这个节目，或者是讲台语当电视啦，迄当阵嘛受到真大这个欢迎哦。尤其咱讲哦，这个一季内底吼，你有做一下铺排啦吼，为这个自头到尾吼爱学吼，又较浅的，甲这个深的吼，你这个暗算到底是啥物咧？迄当时啊，就是讲有机会，知影有机会通啊做即个节目了吼。头开始是主要是我甲陈鸿辉陈老师吼，阮有一个讨论，想讲既然有机会会当伫电视顶头来教台语，吼，安尼咱来把握这个机会嘛，唔好讲甲伤长，吼啊重要爱讲的应该嘛拢爱讲好清楚。所以阮就我会记得是迄阵啊国家语言发展法平湖的公听会。结束了，阮转来到松山机场吼，阮两个人坐伫咧机场的碰椅，就开始讨论讲安尼咱节目要安怎来设计吼。所以到迄阵啊想讲，一个部分就是台语的知识，吼这个阿辉老师甲我讲，伊感觉重要的观念嘛真要紧，所以迄当时啊，阮就差不多决定几个方向。第一就是讲第一部分，咱来讲台语的知识，甲台语的这个相关的观念，吼。第二部分呢？台语你毋是讲学知识就好，你主要是爱使用，爱学人讲话嘛，好，所以第二部分阮就讲话互人看，吼，讲话了就其中有一寡重要的这个词啊，就会当摕来教学，差不多是安尼的方向决定了，吼，就要开始就是讲一集我来去甲伊设计，通常吼一般咱上课，咱拢感觉。你为基础，你爱先学罗马字嘛，对不？拍底啦，嘿，拍基础嘛，吼。所以，毋过你看哦，罗马字一个学落，是毋是都爱几六集去啊？是。咱社会大众对罗马字的接受的这个程度，迄当时啊，吼，莫讲迄当时啊啦，即马嘛原来无讲介悬嘛，对不？所以若总讲我头前3集拢咧教罗马字，是毋是都无人要看？嘿，所以考虑的这个部分啦。对，所以我迄阵啊就想讲。安尼，什么物件要来做头一集？迄当时我真正想真久，我感觉讲，就是讲你一定袂当想学术，毋过你嘛袂当讲迄款大家拢知影的物件。嘿，安尼是啥咧？我感觉声调上趣味。是，我七声八调啦。对，我阵仔想讲好，安尼咱来先来讲台语的声调。我甲台语的声调吼，就讲大家拢会晓讲台语的人，伊大概啊会知影有声调这个物件。毋过台语的声调遐尔啊复杂，遐尔啊丰富，可能真侪知识其实大部分的人毋知影。吼，所以我就用这做头一集，刷落来咧。一集知识，一集观念，一集知识，一集观念，安尼交叉。有个破败落去。对。好，上这个歹教其实就是罗马字。好，罗马字你要上课教到已经毋是讲介好教，何况是电视。而且一届就是讲，因为这个半点钟的节目切2半嘛，头前是10通分尔，12分钟尔，你要安怎甲人教罗马字咧？12分钟呢，所以我就想讲好，安尼我甲切做3段，好，甲伊就是讲。分配伫咧无共集内底，吼。过来你爱讲罗马字，你嘛原来爱讲汉字啊，吼这个一寡这个基本的，像讲台语的腔口啦、文白音啦，吼。这我感觉是台语重要的知识，
重要的观念，我甲伊分配伫咧13集内底。是，嘿，尤其这个最后一集，你听课听了，刷来都是你家己的代志啊哦。所以你也会晓一寡工具，知影。对，知影讲你刷落来，你若是家己要学的时阵，你要安怎去学？是，都是安尼。敲锤资源。对。其实内底嘛有看到一集就是讲这个网络乡民安怎去解说这个用词啦吼。迄其实是第二季，因为头仔开始真正我感觉我敢若做一季尔，所以我已经甲我全部我认为是基础的台语的知识，拢伫咧13集内底已经拢安排好啊。是，嘿，我感觉我迄阵感觉真正感觉已经结束啊。是后来讲，就是讲，因为反正要算是袂歹啦，嘿，就想讲要继续做第二季的时阵，才开始。所以你去看哦，第二季的这个主题其实较无像第一季吼，遐尼遐有结构。嘿，伊就是讲较想到这个延伸一个啦，想到这个趣味讲一个安尼。台语乡民这其实是真正是含，迄当时也含这个。爱台语的精神共款，就是讲，你要希望少年人讲台语，问题是伊的生活中有真侪物件，是台语，伊唔知影安怎讲，嘿，伊逐工拢伫咧网络顶头生活，伊逐工拢去看 PTT， 逐工拢去看面册，PTT 面册顶头一寡流行的这个话语，伊有法度用台语讲无？亲像查水表啦吼，嘿对，是做淡水球啦，等等的遮，五楼啊，是五楼的，或者这个头铺，系啊，头铺啊，等等的，这就是甲这个爱台语的精神共款吼，伫网络这个用词甲这个外来语吼，拢会当照这个爱台语也好，还是这个网络这个用词，真正做回来讨论吼。所以迄当阵爱台语成立的背景，头拄嘛有讲到，是甲这个教典。有这个小技巧啦吼，但是尾啊，这个教典可能是官方的无法度做到这个代志，由这个爱台语才来开始推广啦吼。爱台语其实是我伫咧这个教育部编书典的时阵吼，我就一直咧想讲，真侪这个新词，咱真正唔知影要安怎来这个使用吼。迄当时其实我嘛含。这个部任的官员有讨论过，咱敢有可能就是讲做一个较开放的物件，互民众来参与规个这个书店，甚至咱想一寡较新的物件。毋过其实官方吼，尤其是教育部，伊是算是咱的国家语文政策的甲标准的制定的单位。伊其实无啥适合甲无讲真确定，还是讲有争议的物件。都甲收落。对，伊其实无适合做这件代志，所以当时啊，我就想想了，我就嘛就放伫心内啦，吼。后来既然就是讲，我真正是因为离开教育部，吼，其中有一个真重要的角色，吼，就是唐凤，咱的数位政委唐凤，吼。因为迄当时啊，这个教育部的书店的这个资料库，真侪人拢想要爱把这个资料库摕去做利用。我嘛迄当时啊，我嘛一直咧思考。政府做的物件，照讲是这个人民的税金来支持政府做这个代志。安尼政府做的成果，伊应该是属人民的。照讲，任何人要使用这个成果，伊应该拢爱会当用才对。迄当时啊，我也无这款开源的这款概念吼，开放政府这款概念。迄当时啊，我无，我真正是真单纯徛伫咧咱台语书店的这个立场，希望讲有更较侪人。会当来利用这个书店，所以其实迄当时阮有做一届吼，就是和企业合作吼。毋过后来迄件代志就是无成功啦。毋过嘛，因为无成功，我才想讲，是毋是会当有啥物方式，甲这个资料库会当放出去？一方面甲资料库放出去的拍拼的这个过程咧，一方面，迄当时啊，我也毋知影伊是啥物人的唐凤都和我联络。原来伊想要甲这个教育部的书店，扣伫咧同一个平台顶头，互大家就是讲华语、台语、客语吼，会当做一解查。我就感觉哇，这个人乃有这个想法，遮尔啊好吼，所以就含伊这个制作的过程当中吼，就慢慢啊了解讲。慢慢啊，知影讲有一个这个有这种即马有一个新的做代志的方式。其实你唔免靠政府，吼，就是靠这个优质。吼，你对这件代志有兴趣，我对这件代志有兴趣，咱做伙来完成。你可能你会晓写程式，吼，我袂晓，毋过无要紧，我会晓讲台语，所以咱就来合作，有这款的模式，才开始感觉讲，爱台语，就是讲我。
进前迄个想的修身事，甲互民众大家来参与做伙编书典的这个想法。哪像有可能通好这个实现？是，是因为有这个过程。所以这个深透视啦吼，这个熟悉到这个灯风啦吼，咱们来看到伊当要甲这个创用 CC 的这个概念，甲伊藏入来，啊，这个蒙点啦吼，啊，甲咱这个爱台语会当做一下这个季节会当做一下结合。咱讲到这个官方这个体系内底，无法度收的这个新词嘛，会当藏伫个内底。尤其你讲若袂晓的，你就拍入去，啊，内底你讲求安怎讲？对，这个功能，甲咱观众朋友说明一下。哦，就是讲，咱其实真侪少年人要学台语的时阵吼，真自然伊就会问讲，这个物件台语安怎讲嘛？啊，伊就无人通啊问，无人通啊问，咱就希望有一个平台互伊去查。所以你只要伫咧这个爱台语的这个网站顶头，你就写讲啥物物件台语安怎讲吼。若是资料内底有诶，伊就会。互你看到这个词安怎讲，吼，比如讲你拍汉堡好啊，好，你甲汉堡拍入去，这个时阵伊会出现几俩个结果哦，吼，毋那一种哦，因为一个新的概念有可能有无共款的这个翻译的方式嘛，所以你就会看到汉堡两字直接用汉字去念的吼，变做汉堡。汉堡。你嘛会看到，就是讲用伊的概念去翻译的，有人家叫做美国挂包。美国挂包，美国来这个包包的这个。对啊，挂包嘛是安尼嘛。是。好，佮有另外一个这个翻译吼，是叫做汉堡架。汉堡架吼，就是胖汉堡甲伊夹做伙食嘛吼。啊，汉堡架吼，其实一个 hamburger， 是，声音佮共款，嘿，啊，意思你佮有迄个意思伫咧。到达着。这个翻译是罗公成罗教授伊发明的吼。是。啊，都嘛是共款有人知影这个翻译了，甲伊放入去网站顶头，吼。所以你看哦，你查一个汉堡，你就会看到几来讲法。啊，其实这个新词是安尼，一个新的词伫咧语言内底产生的时阵吼，伊其实毋那台语啦。各种语言拢是安尼，伊会产生，可能会产生几啊种讲法。这个讲法吼，因会互相竞争。竞争。嘿，像讲伫咧这个文章啦，也是讲一个咱讲话的时阵吼，竞争的过程当中咧，其中一种讲法，伊就可能会赢。赢了，大家都会固定讲这款讲法吼。这毋是干那台语安尼尔，华语嘛是，吼，像讲 violin 这个物件打入来华语这个语言的时阵，有人叫伊文林琴，吼，这是这个张爱玲小说内底还佫有的物件。啊，后来小提琴赢，所以咱即马大家都讲小提琴，吼，这台语嘛共款嘛，所以就是讲经过语言甲文字的流通交流了，一种讲法会固定落来，大家都知影用安怎要用这个语言来讲这个新的物件。问题是，台语因为就是讲过去这个无正常化嘛，所以咱台语无遐尼济这个正常的流通的机会，不管是文字也好，讲话也好，咱无这种讲法。咱第一，咱无法度产生遮尼济讲法，吼，咱无语言已经无迄个活力啊。是。第二，就是讲，准讲你想一个讲法，我想一个讲法，咱无啥物机会通啊互相竞争。这个机会已经无去啊。对。语言的这个活力嘛无去啊。对。是。对，所以我就想讲，要安怎伫咧一个符合这款语言演变的规则之下，吼，不过咱会当互伊速度较紧的。速度较紧，透过网络。对，透过网络，吼，所以讲你看，你即马查一个词了后，汉堡这个词了后，你会看到3种翻译。倒一种翻译较好咧，过去咱用竞争的，即马咱用啥？咱用投票。嘿，咱就直接伫网络投票，吼，啊，投票就票数上悬的，迄个表示上侪人介意的嘛，吼，安尼。后来去查的人，伊就会当参考啊。伊知影讲哦，这个词上侪人用，吼，安尼袂歹，安尼我嘛来用这个词。是。好，古来可能其中一种讲法，伊就会变做流行啊。是。你过来咧，有可能讲你即马查这个词的时阵，伊无结果。查无啊，毋知影有人无人知影讲这个物件台语安怎讲。是。嘿，这个时阵你会当伊有一个功能，就是互你求讲法。问看卖啊，有人知影无？是。好。有人问，就要有人回应嘛。吼，有的人就是这个网站嘛有另外一个功能是，我若是对这个词有想法，我会当提供我的讲法。是。吼，不过因为咱即马这个台湾的社会大众吼，有想法的人真多，不过伊会晓写正确的台语文的人可能无遐济。嘿，啊，你要安怎咧？无要紧，阮鼓励大家尽量提供伊的讲法。吼，阮就招一寡啥物？招一寡真正会晓台语文的人来替大家校对。
或者是正规化团队。对，阮就招一寡吼，就是讲伊真正对这个台路甲教育部公布的这个汉字正熟的人吼，啊，咱来约看卖啊吼，这个乡民伊提供的讲法是啥物意思？伊有可能用注音吗？有可能用这个火星文啊吼。毋过其实咱约有啦，约有啦，嘿啊约出来了后，咱就甲伊改做。这个台路甲教育部公布的这个汉字吼了吼，啊，咱再甲伊送出去。安尼只要有人校对过吼，安尼后一个来看的人，伊就猜会到啊。是吼，而且咧，搁较进一步吼，阮爱台语有一个工程师真厉害吼，伊就是做这个语音的合成吼，语音合成了变做讲。一个词吼，你可能知，你看字了，你可能嘛，原来唔知影台语安怎念。是。无要紧，咱会当念互你听。教育部的词典吼，伊是逐个词拢有录音。是。毋过爱台语的词是量遐尔遐济，而且伊新词一直咧产生。是。那无可能逐个词拢去录嘛。所以这个时阵就安怎咧？电脑念互你听，就较早亲像这个咱讲华语快译通安尼这个部分共款啦吼，所以咱要继续来看讲这个爱台语哦，其实甲这个 G0V 吼，这个概念真有关系哦。继续要来带讲看这个临时政府伊的这个运作吼，这个概念到底是安怎？带观众朋友做伙来看。爱台语甲明典拢是透过开放授权的概念，互知识会当有搁较侪流通甲传播。这个想法其实就是来自G0V临时政府。不过大多数的民众可能对临时政府这个词感觉真青春。G0V 是一个概念，就是家己国家的问题家己来改善嘛。所以讲，阮伫意大利甲加拿大拢有G0V的存在，所以讲无讲国家、无讲领域的合作，嘛是G0V一个最重要的代志。G0V 透过写电脑程式，提供公平、较简单使用的资讯服务，希望透过资讯开放，帮助民众真正了解政府的运作，有效监督政府。最后嘛，希望大众拢会当用行动参与，实现民主。但是要如何互资讯开放，首先就爱先开放授权。亲像 Wikipedia 有真侪创作的内容，你若是要用心去创作，你唔免去问迄个作者，你就会使去利用。不过你嘛是要尽量去开放出来，互大家嘛会使去利用。秉持这个概念，伫爱台语了后，有民众发现爱台语的资料是属于公众授权，所以运用爱台语的资料，开发来的台语机器人，和民众透过接使用的软体，方便查资料。大家会当用伊家己会晓的一部分，互咱的语言继续传播出去。正是讲资讯啊，吼，一个最新的物件，翻头来帮助咱上古早，上古早上单纯，咱感觉讲过去感觉讲，甲新的这个资讯无伫台的台语，过去拢感觉台语怂嘛，台语拢是老岁仔人咧讲的嘛，结果咱竟然是靠新的科技来甲咱旧的语言找回来。我真正无想到，我无想过。而且我看到这项代志咧发生，我其实感觉足欢喜的。我确实是有影感觉足欢喜。看到真侪人用家己的方式替台语付出，林嘉怡讲，其实出发点真简单，就是因为爱。就是因为爱，我就是爱这个语言。我伫咧和这个语言做伙做工课过程当中，我发现讲，伊是我的母语。照讲，伊应该是我上会晓使用的语言。不过我竟然是大汉了后，因为做工课，才来豆豆仔甲这个语言的能力捡回来。因为工课，才慢慢找回来讲台语的能力。林嘉怡讲，进前好亲像唔知影这是宝，所以无好好啊珍惜。现在台语愈看愈古锥，愈来愈爱伊，就亲像对爱人啊共款，是真单纯的想法，真单纯想要付出。
家人推萨新运动，依然主张爱台语。继续要过来请教咱的李子老师啦吼，就是讲咱这个爱台语安尼成立较大，已经几啊档啊，但是这个经费的这个部分，拢是靠着真侪这个义工来推萨吼，经费的部分应该是即阵无什么经费通好用啦吼。因为其实和居林委其他的专栏共款吼，爱台语嘛是头啊。嘛是因为就是讲一群人对台语有心吼，有工程师，有做这个网站的分析的人，有像我这款就是会敢若会晓讲台语的吼，大家做伙来做，所以阮其实完全无经费的来源吼，甲真侪就是居林内底其他的专栏拢是这款的性质，所以讲无经费的意思就是讲，阮大家拢有阮原本的头路甲工课。嘿，所以就是平常时啊，就是大家嘛是爱上班啊，爱顾家己的代志啊，所以这进度拢会较慢啦。所以这个真正搁较侪这个优质吼，爱台语的优质来做伙来杀一个安尼。是，像讲这个工程师啊，工程师真正真要紧嘿，就是规个系统的上重要的都是工程师。是啊，当初阮做这个爱台语的工程师吼，伊即嘛家己创业，创业嘛是爱有家己的这个。专案爱顾啊，吼，所以就是大家拢真辛苦啦，尤其就是即马吼面册，因为有咧即个经营面册的分专嘛，啊面册即个运算的方式吼，互真侪阮即款无钱通啊投广告的即个，算是讲即个看的人数吼，拢会无讲介济吼，所以大家嘛。有一直咧想讲啊，要安怎继续催杀安尼？是，这催杀部分拄着一寡困难吼，就是这个预算部分无，但是咱即阵就搁较催杀出，就是讲透过咱的节目也好，伫面车头顶吼，看会使招较侪这个编啊啦，是讲这个爱台语的工程师吼，搁有这个爱台语的这优质等等的，咱做回来拍拼一个为咱台语吼，这个爱台语的部分会当搁较这个网站，会当搁较咱讲的这个语言爱活力搁较侪来。人来参与啦吼，因为这个系统当初时做的时阵吼，总是咱无像公司安尼有一个规划整个的规划嘛吼啊，因为技术的方面我是唔捌啦，是工程师甲我讲，当初是咧设计系统的时阵，可能有的代志无想到，伊甲我讲吼，当初无想到讲遐尼侪人会咧用咧，所以讲有一寡设计吼，即马翻头来看是需要做较。大的这个修改是，嘿，啊，这修改就需要人，需要时间啦。阮逐工拢爱查50-60届以上。安尼吼。是，所以这个网站对阮来讲真正是真重要吼，对一个要学台语的人嘛，搁较重要，所以嘛欢迎真侪这个义工朋友做回来甲杀一个安尼啦吼。所以咱要讨论就是未来这个网站吼，可能搁有较新的这个规划无？因为即马就是讲，就像我拄则讲的，大家拢有家己的头路。我嘛原来有在讨论讲网站的未来要安怎吼。因为其实，一个物件你要互伊永久活落去，你总是袂当干那靠，就是大家的热情。吼，就像讲台语，你要杀台语吼，嘛真侪人讲你爱有台语的这个商机，吼，你爱有台语会当有这个经济的这个运作了后吼，台语才会产业伊才会较兴啦吼。所以其实爱台语嘛是共款，伊就是有人就感觉讲咱应该爱安怎处理啊，爱收费啊，还是爱怎样啊？我个人啊，我是较希望甲伊当做一个像 NGO 共款的概念来经营。咱原来会当去和企业合作，吼啊，会当就是讲想一寡专案，吼，比如讲我一直就想要做的一个代志，就是台语台湾史。吼，就是讲咱过去。咱总算会当有机会通啊读台湾史啊，毋过咱读台湾史的时阵，大部分要是用华语咧读，吼，就感觉无啥够气吼。当然即马台大历史系有一位朱教授，伊开始用台语咧教台湾史，这是足好的。若是讲咱的这个有一个工具吼，会当甲毋那是趣味尔吼，甚至咱对咱的台湾学的种的。拢有这个台语的记录吼，会当互大家好查，好学，安尼是毋是搁较好咧？吼，所以未来我是想讲，准若真正咱的这个系统本身，有这个工程师会当甲系统本身吼，修改好较好吼，较袂像即马安尼。有当时啊吼，压力足大咧，佮伫咧看面册的时阵吼，会收到通知，就有人写迄个信息，互爱台语的粉专讲，恁的网站吼。
搁袂当用啊。哦，这个时阵我就会紧甲工程师讲，先互网站搁歹去啊，你看者，你看者。嘿，所以讲会当甲这个系统的本身吼做好，刷来就是讲，若是有真正对这个爱台语有兴趣，嘛想要做一寡台语吹疝的工课的人吼，咱来去做伙写一个企划吼，含企业来募款，吼，咱来当甲系统甲台语的活动做一个结合，吼，毋管是去吹疝也好，去教学也好，吼，其实我头壳内有足侪想法啦，吼，需要有人吼有时间，大家来做伙做，做伙来帮站就对啊吼。其实咱讲到这个爱台语啦吼，这个语言的活力爱透过亲像这个网站安尼啦吼，个面册等等的这个部分来去吹疝，但是侪人嘛是讲台语特别消失去，有这种这个想法啦吼，但是咱即阵咧做的，就是望伊唔通消失去，但是侪人也是有这个困扰伫咧。这是也真趣味吼，有个人感觉台语根本就大家拢要会晓讲，恁是咧紧张啥吼？有个人感觉讲台语就已经得要死啊吼。到底台语会死还是袂死？这件代志其实是安尼啦。对迄款感觉大家拢要会晓讲台语的人，吼，你就请伊吼，无你就甲伊小招讲，无咱即马来讨论一项社会议题，疫情也好，环保也好，吼，也是讲这个政治也好，咱即马来开讲，吼，严肃的开讲哦，吼，咱讲10分钟，你有才调用台语，全部用台语，吼，讲一项社会议题，也是讲一项科技，用10分钟的时间去讨论无？你有这个才调无？好，有这个才调的人有偌济？有这个才调的人，伊会教伊的囡仔踮厝的全部讲台语无？准也是拢袂食。咱想看卖啊，50年以后，台湾阁有偌济人会晓讲台语？所以台语确实是有危机的。我感觉这点真要紧。台语绝对是有危机的，吼。毋过有危机，所以咱爱救嘛。毋是讲有危机咱就甲放弃嘛。嘿，对，所以就是台语有危机。所以咱爱甲救，咱是安怎爱甲救？因为其实我感觉这都毋免啥物理由啊。你介意一个人，敢有需要啥物理由？你有当时啊，你都毋是因为伊生了上缘投，还是讲伊上好嫁，还是讲伊上安怎，你才会介意伊。有当时啊，就是你就是介意这个人嘛。因为爱啦，对啦，因为爱。是。少侪人问我讲是安怎要用遮尔侪时间来做台语的工课，我感觉足简单，都是因为爱。所以网站嘛叫做爱台语啊。是，有影。嘿，所以咱爱推上啦。所以对着这个少年辈吼，这个栗子老师有啥物话要对因讲吼？对着这个台语这块。我伫咧网络顶头看到即马真侪人吼，真正确实想要学台语，我感觉真欢喜，足欢喜的，嘿，感觉安尼真好吼。毋过就是讲。我嘛知影过程当中一定会有真侪困难，吼，真侪人把台语当做一种职业，吼，伊感觉伊对台语有理想，安尼真好。是，毋过你若是感觉你无即款热情，我感觉嘛无要紧。是，你著把台语当做啥物咧？你会想要去看电影，你会想要拍 game， 吼，还是讲你会想要听音乐，看一出电影。听一条歌，吼，也是讲去拍一个 game，对你的人生来讲，有啥物实际的意义无？是，有当时啊无一定有，毋过你就是介意，咱就甲对台语有心的人，咱就甲台语当做一个你介意的物件，吼，去了解伊，去使用伊，吼，用较正面的态度去看伊。若是讲你即马对台语要无遐尼有兴趣。其实嘛是安尼啊，有当时啊，咱是甲一个会了后，才发现讲，原来我嘛原来爱即款风格的电影呢。有嘛，大家拢有种经验嘛。过去毋敢食的物件，即马变做就爱食嘛。嘿对，所以试看卖啊，人甲你讲台语的时阵，人想要甲你讲台语是啥，台语有偌重要的时阵，先莫有遐尼侪偏见。试看卖啊，无的确。你嘛感觉哇，台语原来是遮尔啊水、遮尔啊趣味的一种语言。是，先该了解一下啦吼。对。咱尾要讲着，就讲安尼回顾啦吼。自咱头拄仔讲的，自这个6档节，这个有6档啦吼，开时间去甲这个台语捡倒来，甲即阵回头来看，一路行来，安尼上大的这个收这个得着是啥物？
上大得到什么？得到什么哦？是啦，我感觉是得到一种认同感。因为其实我大家拢像看我是一个像足有想法，吼，也是讲足有理想的人。实在讲，我并无感觉我一定爱做什么代志。只是我开始讲，倒位需要我这个人，倒位需要我去做代志，我都会去的迄款人。我感觉台语，对台语的付出甲拍拼，互我感觉，就是讲，互我找到一个家己的位。不管是个人的生命史，还是讲伫咧我面对讲我的家族，吼，还是讲，甚至讲咱讲一个较严肃的，我的国家，吼，台湾这块土地，咱过去的文化，吼，对长山过台湾到即马，咱感觉就是中国甲咱无关系，这个规个过程。语言这件代志，其实是比任何的物件拢更较互人有认同感的一个符号。是。你不管你摕你的护照，还是讲你摕你的身份证，拢袂比你讲一句台语。因为过去对台语的坚持，互我即马有台语的能力，是。我感觉足爽的。所以你有讲过，语言是咱文化的底底啦，吼，真正是透过这个语言，互你有这个认同感。是。今日非常感谢咱丽子来到咱节目现场，感谢。多谢主持人。家人推动新运动，语言自得爱台语。今日台湾新眼界文化新台湾，感谢乡亲好朋友收看，咱会再会。多谢。